在演艺圈为什么有很多人好像永远不会改变。的确，这一对夫妇啊，从我认识他们到现在，他们好像真的没什么改变。我现在呢，最重要的是他们有两个很可爱的宝宝，然后他们两个人永远在让我看起来就像电视剧里头的男主角跟女主角。我真的是很羡慕他们，也很高兴每一次能回来见到他们。让我们来欢迎林瑞阳林先生跟林太太钢琴小姐。是没见到他，对，这次见到他，真他也没变，真是没长皱纹吧？真的也妖怪啊！我们都一样的，哎，对，妖之辈。上次他来上我节目，哇，每个人看完以后都跟我说，他真的就是没有变吗？我说真的没有变。有两个，生两个，来，请坐。我记得上次你来的时候讲到你生两个，我就觉得这个，我还记得那次他在我们节目讲了很多你啊什么孩子啊什么，我然后我们在聊到的时候还笑说，哎，林瑞阳到底爱不爱你啊，我们会讲到这样啊。真的吗？哦，这是一个很怎么可以在背后去讲这种话？对，我们来看一下好吧，那次我们讲些什么好吗？来，我都忘记我讲什么了。第七个月的时候，当时那个海南有一个房子很漂亮，四面面江，然后他林瑞阳就很高兴。哎，我跟你讲，你生了小孩，我送你一个礼物，就送你海南岛的礼物，对不对？对，买了一套房子给我。然后生完之后，他就跟我说：“哎呀，我跟你说，那房子太小，不适合你，送你女儿吧。”既然答应他了，我就试试看吧。就一次到第八次，我跟他说：“哎，我实在不行了，因为做到最后那个手吹到风都会痛，他对我的伤害很大。”但是我后来也质疑一个问题，我觉得我曾经质疑过他，我觉得你其实不是很爱我。我做了八次，我做了八次没有小孩，你还要我做？我后来想想，我觉得这人应该算蛮自私的吧。这件事等我们下一次来，他下个月回来，对，下个月回来我来好好的问问他。像现在我跟他说，那我如果做保养品的话，我可不可以只就是出脑袋啊，做设计啊，视觉上的美观啊，或代言就好了。然后他就会跟你讲，哎，我觉得你很有能力，其实你领导能力也很好。然后他就这样，我每天都去上班，上完班下班之后还要弄小孩子，要陪小孩子念书弹琴，然后还要他们每天的课程都很多，晚上我还要陪他们说完故事才能睡觉，睡完觉他还找我，哎，你快醒了吧。起床了吗？怎么还开个会吗？有一天我真的快疯了，我说，哎，我说干脆这样，咱们离婚吧。会吵架吗？我觉得应该是你的声音比较大吧。错了，其实林大哥的脾气，今天他没来，随便你说了。改天来也随便他说，也没关系。反驳的机会了，我只是说把我们上次讲你的话，我们就是剪辑出来。但我真的觉得，对那个房子说是给女儿，那个还好啦。对，那很自然嘛，很理所当然。也不太理所当然了，你要先给老婆一个另外好的，再说把那个给。啊，是吗？那当然了。我以为是先让她看一下之后就可以直接转移。看到了没有？我是个工具，是不是？哎，你凭良心讲，老婆做了八次，要做第九次的时候，这个他真的是很辛苦。哦，那真的很辛苦，非常辛苦。但是他知道我真正的目的，他就会很感动的。我跟他差了十岁，我38，他28，对不对？对。那我就很怕，男人总是比较早走，我走了怎么办？他一个人孤苦伶仃那种是很看到没，一套套的骗，一套套一套套的。我告诉小燕姐，我是被姓林的三个人骗。姓林的三个一家三口骗。怎么骗？老大说，这一辈子我愿为你做牛做马。对，
小林说，我以后嫁人了，妈妈，我还是会带着你，我每天都要跟你睡。小林说了，妈妈你好漂亮啊，长大我娶你。哎呦，我就被这三口人骗到今天为止，还傻傻的，还说了那都不会成真的嘛。对啊，尤其小林，就一家三口骗我呀，轮流骗我，你说我傻不傻？哎呦，但是有的时候女人啊，有人讲这些话也总比不讲也开心，总比不讲好吧？当然。我那个时候你看他那么辛苦，你心疼吗？你？我觉得到最后一次的时候，他其实放弃了，他觉得根本没机会。后来我说我们很重要，对你来说很重要。我说现在你可能会很怪我，然后你看他这个整个肌肉啦，包括人都有一点点痴呆了。会肿嘛，是不是会肿？考虑会慢，各方面啊，各方面。他每次要做动手术之前都要打麻醉针，全身麻醉，是全身麻醉。对，所以我就是像那个小青蛙一样做了实验，做了九次的麻醉，全身麻醉。还好不是小白鼠，差不多了，差不多跟青蛙一样了，对不对？所以记性很差。对。对，常常忘了他回来家，我说哎，你是谁？我说我姓林，我没有按错店名，请先让我进来吗？对，就是这样子。对，最后一次的时候，我跟他说，我找了一个很好的中医师，我说我们把它调理看看能不能更好。就我大概吃了半年的中药，对，后来孩子对他来说也是很重要。对，决定了。先来了女儿，再来儿子。对，那你看女儿长得多像我，对，你看看多好，以后你可以看到这个，等于怀念我。不过，哎呦，但是我觉得她一直都是很疼你的，对不对？其实应该说我比较疼她，而不是她比较疼我。与其说她婚后有什么改变，不如说我有什么改变。啊，对啊，她始终在家里。就是老爷，玩小朋友，跟小朋友玩，对，开心就好了。到了家里就这样子而已。其实他没有大改变，是我改变了，我觉得。大陆节目什么为他而战，对啊，不简单呢，拼老命呢。这你就是会在这种很显眼的地方显示出你很爱他，是不是？我这句话终于从你口中说出来了，我暗示你很久了。看到没有，小燕是多么公正的人，肯定是公正。小燕姐，我暗示你那么久，你终于是不是？是的。最适当的场合表现对他的爱，我不去他怎么玩呢？玩不起来。啊，所以是你配合我，是谁是你陪他？不，他的哭也是真心流泪。哦，那真太累了，他没有看过我这么辛苦过。家里都是大老爷，对不对？他说你怎么可能爬得像狗一样呢？哇，他受不了，他是真的受不了。就是揪心，要让这个老婆哭出来就对了，对不对？很揪心，因为你回头一看，看到一个白发苍苍的人在拉你，你就觉得很心疼。很心疼，对。你很少是这样，没有，他从来不参加的，不在全力演出啊，是不是？那个是我大概吸引之后第一次上节目。其实他已经完全不上节目，完全不上了。只是有时候我跟他讲说，你配合一下我吧。他才很为难的配一下。他说有一个节目你一定要去，因为老公才能去，你也可以不去，我带另外一个人去。为他，哎，我就怕了呀，我就说，那我去。我说我的年纪没关系吗？没关系，我就报名了。所以你想去也可以，要不然他就带别人去。我怕呀，谁愿意为他而战都可以，对不对？不要担心，不要担心。我还在想，哇塞，以前演戏有这么辛苦吗？对。但是就是说，以前演戏那股劲儿，那股不服输的劲儿还在，又来了，就是一看我就跟琼瑶又上升了，琼瑶上升要拼了，不，琼瑶是琼瑶，什么琼瑶跟琼瑶姐有什么关系？不是，就是戏里面你那种拼命劲，其实看得出来，因为啊，老实讲，有很多人已经
已经，你晓得，人走到幕后以后，是跟一直在幕前是不太一样的。是，真的那种心态，你晓得，这个要站在灯光前跟站在灯光后，灯光后就自在很多。对。那自在很久以后，再要他站在幕上，很怪，很怪，对不对？特别怪，特别怪，怎么这么帅？嗯，很怪。明儿瑶，你还是这么皮耶！我发现啊，这个都当爸爸，都这啊，哎，啊，还这么皮呀你？还行，功力没改啊？没改，没改啊！比如说，他做保养品啊，你那个真不错啊，那个保养品啊什么，你是到底是他做还是你在？你协助他还是他？因为他说他被骗上班了，他说我只要想想就好了。到底这个虽然是家里的事儿啊，我也想知道一下，到底是谁在折腾谁？没有，事实上是这样，从开始的研发我们两个共同参与，那这个保养品大家都知道是他为我去做研发的，对，从那个不老、抗老、逆龄，就是这样一系列的，都是为他的爱妻，是爱妻吗？是，你也不用排队的。OK， 就有研发，那么就是后来慢慢他会很多种方法鼓励你，比如说我刚开始说我只设计瓶器，那么设计他说，哎，我觉得你管理管得蛮好的，那就变管理，管理管得蛮好之后，他又说，哎，我觉得你公关能力很强哦。那你就所有的公关媒体的所有的人啊，或者艺人的所有的关系，就你去咯，那他就负责前线去营运，这样营运，对，我就后援部队。对，我就体验出一句话，跟女人相处，你想要让自己工作越来越少，嘴巴就甜一点。林瑞阳真男人，魏翔庭甘愿开计程车。我觉得他是一个很真，就是一个真正的男人。他说，如果有一天我就算一贫如洗，我戴着口罩开计程车，我都不会让你过苦日子。所以你说我怎么能不感动？还要戴口罩，不然人家认得我。我用口罩一戴，就好。好，让我给。都有每个夫妻相处之道啊，我觉得他是真的很对你有一种又疼又爱。我觉得当时他真的是就你在荧幕上，我到荧幕后面，我觉得那是一种，你知道，那是一种舍弃也好，是一种牺牲也好，这是一个很大的牺牲，牺牲，这是一个很大的决定。当然，这个决定后来都一切都很好，他也很适合做生意。但是另外来讲，如果他不大会做生意，其实他那个牺牲就很大了，对不对？就很恐怖，就很恐怖，对不对？所以这件事情来讲，其实当时谁都不知道未来是怎么回事情。但是小燕姐，我始终有一个信念，因为，林瑞阳他是一个非常有毅力的人，他是一个，我觉得他是一个很真，就是一个真正的男人，就是有什么事情他会扛着，他就扛起来。对，我就说我这辈子是被三个人骗，首先就是他骗我，他说如果有一天我就算一贫如洗，我戴着口罩开计程车，我都不会让你过苦日子。所以你说我怎么能不感动？还要戴口罩，不然人家认得我。说，哎，林瑞阳，你不开计程车，他也不会多给我小费，是不是？我就口罩一戴就好。哦，万华给。对，怎么戴口罩？其实我觉得，男人一种承诺啊。现在其实现在，我记得有一次有个聚会，大家在讲说你们相不相信承诺这件事，婚姻当中承诺。现在的人很多人，尤其女生都举手说不太相信，男生还会说他很相信，因为男生要做出承诺，他不能不相信。但是，我觉得其实
你知道人啊，要怎么样？我常常讲，有的人说，哎，他怎么永远看起来很漂亮？他怎么永远看起来好像不老？他怎么看起来都这么年轻？其实我觉得很重要一点，你生活上面真正的苦，它其实是会显露在脸上。嗯，那种辛苦，你知道，是不可能。掩饰的你在吃什么抗老看什么都不行，那种你知道你要有爱，这个有正常的生活，要有家庭，那你才有安全感，所以你这个女人才会看起来年轻，你才会身材保持得很好，男人也一样啊。当然如果天天回家啊，老婆都打你，你就是你看这两个人，除了那个假发以外，哎对，这跟我认识你们的时候的照片其实没什么两样。这是去年生日的时候。其实我非常喜欢这一顶白发，这顶白发还不错哈。对，这顶。明天换一个白发。这顶黑发我不是很喜欢。不是，你们这个照片除了那顶假发以外，其实跟当年我看到你们其实真的没什么改变。我觉得当然有真正的改变是他们多了两个孩子，这两个孩子当然带来很多很多的乐趣。我们来看看他们的家庭幸福时刻。去参加演一点点戏，那你在拍戏的时候就你当妈咯。对，但是也都还好了，小孩子他只有睡觉的时候会等我，对，抱着他们看看书睡觉，其他大概都有人照顾。其实我妹妹在啊。你妹妹在？对，我妹妹在，所以而且我拍戏尽量就是不挑太远的地方，然后六日的话小孩可以去看我，去看你，对不对？对对对，有小孩真的就不一样啊。对，不一样。对，这个挑戏就挑得更厉害了。几乎是不去拍戏了，就是上节目玩这样子，对不对？对，其实这个拍戏真的是因为你会很想他们。我记得我刚生完我女儿的时候，然后我拍那个是另外一个戏叫武则天，然后呢我女儿就在隔壁房，就隔墙你都想小孩，都不想老公。啊，你在啊？我不好意思，你在。没关系，继续。我还能接受。对，就隔墙你都想。因为我觉得有小孩之后真的生命有很大的改变。我不知道小燕姐还记不记得小时候他们跟你的说的童言童语。我觉得我告诉你那真珍贵啊。对，大了就不太说了啊。对，就我特别理解，因为我也不会现在不会跟我妈妈讲那么甜美的话，对不对？所以现在我是处于就是最完美的状态，最幸福感满分的状态。像我现在感冒哈，前一天晚上我女儿跟我睡觉，我说你真的不能跟我睡觉，妈妈生病了。然后躺着她安静了一会儿，她突然之间就猛地抱过来，我就赶紧给他推过去，我说我感冒了，你不能过来。他就开始啜泣了，你知道，哭得很伤心。我说你怎么了？是什么事情啊？是家里的问题还是学校的问题？家里的问题。我说家里什么问题？你跟妈妈说，还一直哭一直哭，我不要妈妈生病啊。所以我觉得女人最幸福的时候就是小孩子在大概七八岁以前非常需要你的时候，他就是一个生命里100%需要你的时候，因为别人享受不到那种感觉，他可能还也感受不到那么全部，所以我愿意牺牲所有的睡眠去陪他们，就是因为他们给你的快乐是100%。那张清芳也生了两个儿子嘛，他说晚上睡觉的时候
还不睡，还不睡，还有两个手抓到，两个儿子这样抓到，这样子抓着，哎，这样抓到，抓到，抓到，然后他们睡着了，才能他才能溜出来啊，才能跟我们讲话聊天。我说，哎呦，你快快享受这些吧。对啊，很快他就被抓你了。他抓别人。我就是因为知道，所以我非常珍惜，非常珍惜，非常珍惜，而且觉得很幸福跟快乐。现在知道我有多爱你了吧？原来你是为了这个幸福跟快乐哦，不是吗？对不对？用钱买不到的。他还在回的那个，就是做八次，他爱不爱你？他就真的爱。在记仇。不是，看得比较女儿，你会不会比较疼女儿？人家都说女儿是另外一个情人呢。说实话，说实话，我应该来说，对我女儿是非常疼爱的。我有时看她的时候，我都觉得很不忍。好像看到自己。对。这怎么长得这么像呢？哎呦靠！三角眼更像了。太棒了！你不要再这样说，她会很伤心的。她说她希望像妈妈。那对对对，就是特别的疼她，特别。有时候想，因为我年纪大了，你知道吗？看到他，我就想说，糟糕！我就算一算，算一算，糟糕哎！几岁？他要嫁的时候，我几岁了？是是是。他要嫁你也才五几而已啊！是是是。所以有一次我带我女，啊对对，我也五十几。有一次我带我女儿去参加一个婚礼，刚好那天我当这个证婚人。我说奇怪，为什么每一个新娘子上来的时候，爸爸总是要哭了稀里哗哗？为什么每一个啊都这样子？我说我女儿刚好今天也来了，我已经决定一件事情了，我不但我女儿嫁出去了，要嫁连我一起去，我才不哭嘞，对不对？要不然就入赘，就这么简单，两条路走，想娶我女儿一起，连我一起娶过去，连你一起娶，这就是你女儿讲的，妈妈我要嫁就连带着你还有爸爸一起，对，能带我先呢，带我比较快一点，对。我其实说起来这个。自己在演戏的时候啊，那时候天天在外面，从来没有想到一个家会这样子绊住你啊。因为我从小就是很小就离家，然后就拍广告啊，拍戏啊，就一直这样子，很独立的，很独立。然后我从来不会想家的，也从来就是到哪都可以。像你看，我到内地之后，我就一直在那里，很多艺人都两地跑，我就没有，我一去之后我就不回来了，就没有两地跑的这个问题，或者我会叫妈妈、爸爸他们过去，就是比较不恋家那种。可是你知道吗？我生了小孩之后啊，我几乎一天都离不开家，我刚好才要出门，到了机场我就想回家了。他也是一样，所以很多人都会说，哎，你们情感怎么会可以维持呢？很多人都会觉得说，哇，你那个林瑞阳那么忙，飞来飞去，一天一个城市，一天一个城市，一个天一个城市。但我深信啊，我觉得每一个太太都应该相信，就是说你的老公绝对不愿意这么辛苦跟这么累，因为他也不愿意离家呀，谁舍得这么漂亮的老婆？跟这么可爱的女儿、儿子、哦、是不是？是不是？是是是，我很诚恳的，是。哎，凭良心讲啊，这个拍戏辛苦是一种辛苦啊，但是一个城市一个城市的跑做生意，我觉得对我们来讲，我们也是演艺人员，我觉得那个是我们很难想象的辛苦。哎，你可以适应。我觉得真的不简单。嗯，其实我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啊，就以前拍戏的时候熬夜的时候，我觉得大家都说熬夜很辛苦，其实我不觉得。我曾经最多是11天没有睡觉，当然这当中里面会有休息的时候啦，开车啦，去片场啦，偶尔都会躺一下，但整整11天是没有上自己的床啊。对，但我也不觉得辛苦。当我在做生意的时候，这样飞来飞去的时候，我也把那种意念给转移了。我觉得这是我应该要做，应该要做。当你认为它是你应该的，你就不会觉得辛苦了。哦，哪里？你还会主动问今天哪里？哦，好，三亚，好。今天哪里？哦，武汉，哪里？啊，东北，哪里？你就问，哎，觉得哎又要去坐飞机了，你只能把它调换去旅游啦，去玩啦啊。
这个真的不简单。我凭良心讲，我是觉得我是一个，因为我是一个不爱动的人，我都觉得那个是非常非常辛苦，其实非常辛苦。因为小燕姐内地很大，她一天一个城市，真的，我觉得那不是，她是超人。你看，一大早6点多出门，然后到晚上可能开完会一整天11、12点又飞到另外一个城市。其实我觉得是真的辛苦，对不对？非常非常辛苦，真的不是常人可以做的。我看到你们家那么大，我也看到有一个介绍，那房子会不会也太大一点啊？自己还要种菜的菜园，小孩子吃的菜自己种，这会不会太大一点了？你又不在家，弄小一点吧，是不是？哇，这鞋子会不会也太多一点？就是说，他比较放我心，还是顶楼嘛？顶楼还有这么美的风景，其实他蛮喜欢。对，但是这种地方你小不了，他不可能小，因为他已经是一个。你拥有最好的景吗？我想这应该也是他当年梦想啊，要给你有个家，有个花园，要让你的鞋都有地方睡。对，所以我的房间特别小，可能比鞋柜还小。蒋婷说话被当耳边风，惊觉夫妻关系出问题。他早上讲我都不要听，因为晚上回来。完全他自己都忘了，因为我常常问他说，哎，我跟你讲那么多遍你都不知道吗？我今天才知道答案，你知道吗？他没有忘，哇塞，根本没有听进去，夫妻这么久我都不知道，不知道的，不上这节目我们就彼此不了解了。装修的时候是听你的还是听他的？肯定是听他的，怎么会听我的？你要说实话呀！你要说实话。对啊，他的房间当然听他了。那这一间基本上是听他的，因为以前这间的整个风格是他以前住在别墅里整个复制过来的。因为我做了一个房子是失败的，从住进去之后就开始骂我，什么叫简约风？根本就是简陋。他说的是对呀，什么都没有，就像是一条一条的，然后就像一块一块的这样。我告诉你，简约风是绝对不适合小孩的，都是尖尖的东西。我根本不记得这件事，不记得。就说就骂我，一住进来，你看这房子，你看装修能看吗？你看简陋的不得了啊，什么东西都没有。哪里啊？对他可能记性也不太好，对，做八次的关系。做八次的关系，有这件事情吗？所以这个他基本是他喜欢那一个感觉，他就把它搬过来了。哎，所以你们在那里也搬了不少家，这样听起来。搬家搬多了，因为他喜欢搬家。我喜欢出差，他喜欢搬家。因为我喜欢搬家。我喜欢搬家。真的吗？哇！因为他搬家会赚钱。我是双子座，不喜欢一成不变，对不对？搬来搬去的，对。我不喜欢住在同一个地点。哇塞，还好你是他只有你一个老公哦。还好，他不会说不喜欢同一个男人。还好你常常走来走去。啊，对对啦。对啦，是不是？我今天从哈尔滨来，我哈尔滨人。我今天从厦门来，外门来哦，外门来哦，对不对？是不是？每天回来不一样的感觉。然后每天有不一样的这个事情发生，我懂了，懂了，懂了吧？对不对？所以我没有被换掉，没有被换掉。对，然后常常弄点房子，对不对？是做房地产，我别的不多，房子很多。对，你不喜欢再换这个，再换这个。好，他说怎么你给我这么多的惊喜？太好了，他舍不得换我了。哎呀，对对，我总算找到原因了，找到原因了吗？我双子座最好的方法就是让他忙。真的，真的，真的就是让我忙，真的就是让你忙，每天有惊喜，啊，女儿有女儿的惊喜，儿子有儿子的惊喜，老公有老公的惊喜，不同的变化。不过这个，凭良心讲，跟双子座的老婆在一起是有点辛苦的。挺辛苦的，挺辛苦的。对，但是已经习惯了。他早上上飞机前跟我讲什么，我就告诉我自己，只要他早上讲，我就不要听。对，因为晚上回来会完全他自己都忘了。对，他
很坚持，结果他忘了，忘了，对，我很坚持，对对对，哎，双子座的人常常会这样哦，对，因为他第一他不喜欢这样子，他其实是。早上的时候觉得我真的林瑞阳，我不要，我不要这样东西，我不要，我不要。但晚上回来觉得也还不错。对对。对对。是不是？真的，真的，我再也不做这个航空公司的飞机了，真的绝对不做，气得不得了，就又买了票，他忘了。他坐上去舒服得很。你把我说的跟傻子一样。哎，这也就是为什么他能跟你在一起，他忘了你的不好啊。哦，太漂亮了，赵燕姐。哎，他说你呢？说你呢？你还睡得着？有很多事情，女人对不对？对对，都忘了。你现在知道我的优点了吗？我现在了解，我夫妻的相处之道。对，我是看到第七次的时候差不多忘了，差不多了，再做一次应该忘了。所以你是有阴谋的，也有阴谋的，哎呦，是是是，你，我是觉得现在我们是在讲是谈笑之间了，但是我觉得人真是这样子的，夫妻有的时候就是配好的，对，他容易记得，他也容易忘记，对不对？但是他跟你一样，都是很有某些事情都是很坚持。是是是，我觉得不管在工作上面，在生孩子，就是当他这件事情他要做了，他就一定要。是是是，他不会做一次就啊，我怕痛啊，什么什么不要啦。我觉得这是再大的苦对他来讲，其实他你看他拍拍戏去上上课，我觉得这个人真的不能光放在家里了。是是是是是，对，对不对？我今天坐飞机的时候，我还在跟他说，林董，我想跟你请辞。过去我跟他说，哎，我可以不要再当你老婆了吗？今天我跟他说，我能不去上班吗？这要看什么时候跟我讲话。对对对对对。如果早上跟我讲的话，我根本不在乎，因为下午就忘了。你干嘛在乎？对不对？对。原来是这样，我都不知道呀。但是我告诉你，林董，你要对双子座，你要常常换他的职务。对，对了，有道理。有道理。有道理。你不能老叫他做这件事情，比如说，啊，有关于设计做一阵子，有关于公关做一阵子，有关管理做一阵子，有关什么做一阵子，你不能一直把他放在每天一定要上班。我觉得对他也辛苦，辛苦也辛苦，也辛苦。对对对，你知道我辛苦吗？但我现在看到你很开心，所以我看错了。我觉得我肯定你看错了，你觉得我很开心？我好瘦啊！两个孩子的妈能这么瘦不容易啊，就他磨练你的。是是是。好，感谢你，谢谢你，谢谢，谢谢。对对，多上点班，好好工作啊。不，其实上班是繁杂了，不是？哎呦，好累。不是因为啊，对我们来讲，我们做节目就是，比如说一个礼拜当中一天嘛，录一个戏三个月嘛。对，半年他两个月，两个月他会录完嘛？对对，对不对？他就是完全就脱离了那个上班不一样啊，我每天得去啊，这个事儿这个礼拜没弄完，下个礼拜他还在存在的。是是。所以对他来讲是啊，双子座是会比较辛苦，会想搬家的。对对，会想搬家的。对，但其实现在公司被他管得还蛮好的，他就算不去，还是会把事情给做好的。他多虑了，对。哎，那我可以不去了是吧？也可以这么说，但是最好不要。我选对。最好不要。不要，哎，对，不要冲动。对，不要冲动。早上说的话，晚上会忘记。对，是必须的。我现在知道，我自己早上说了不算，晚上说了才算，我都不知道。所以有时候我真的还是没有把自己管好。他问我，你听到没有？早上他的话我不听的，因为听了没用。就他问我，怎么我跟你讲这么多遍你都不记得呢？我真的糟糕，没有隐藏哈，是因为我习惯他早上的话我是不听的。
对，因为我常常问他说，哎，我跟你讲那么多遍你都不知道吗？我今天才知道答案，你知道吗？没有吗？哇塞，根本没有听进去，根本也不想听。我们夫妻这么久我都不知道，不知道，对，我不上这节目我们就彼此不了解了，是不是？天哪，所以你们两个不需要回来一下，是不需要回来。我都不知道，我每次都很生气。我跟你讲那么多次，你到底有没有在听啊？他都没理我，因为他晓得你晚上会忘掉。对，我没想到他这么会。而且他也晓得他有办法让你会忘记，然后就会过一阵子，然后你会忍耐一阵子吗？忍耐一阵子，哎，我也不是忍耐，其实我是真的忘记了。比如说我前一秒还在生气，很生气，很生气，妈妈妈妈妈，后秒我会问，哎，那个什么什么东西怎么样怎么样？对不对？我就已经忘了。共谱十七年的恋曲，让张庭感动落泪的原因是，有很多夫妻动不动就吵架就分开了，不经不起嘛。我觉得一起面对是一件很见真心的事情，我们要告诉人家，其实我们是可以的，但别人的眼睛看起来啊，你们不行的。别难过，别难过，他没那么不好。今天所有的一切真的不是像人家说从天上掉下来，都是苦过来的。我觉得每一对夫妻都要经历，不可能哎呀我们两个一开始相处就好到然后每天都很好，其实都要。但是我觉得小燕姐，如果不经历到最苦的那一段，我觉得彼此了解就不会更深。对，我觉得我们就是因为经历到最低潮了，就感觉是什么都没有了，那么可能别人也不知道，可是呢我们还能很开心的面对每一天，那么我觉得那时候才是最真实的。然后我觉得就因为这样子呢彼此还能走过来，你就会觉得他有很清楚这是个什么样的女人，而我很清楚这是个什么样的男人，就彼此才会更珍惜彼此。对，真的不容易，非常不容易。其实看到你们我真的是很开心，因为你知道很多很多时候我们都是做节目看一下嘛，然后以后都是很久不见，然后常常就是看到哎这个新闻他怎么了，或者是他怎么样，那好的事情我真的都很开心，都是挂在心上，都是觉得哎呀他们好不好啊。所以那个时候你生第一个的时候我想哇他生嘞，还蛮久才生的啊！我还在想，还蛮久才生的。哦，大概因为拍戏，后来知道还这么难才生，那我都觉得说，哎，两个人也好，因为这个果子是很苦的得来的，对，就特别的珍惜，特别的珍贵。两个人很多的，有很多夫妻动不动就吵架就分开了，因为经不起嘛。就是什么事情都经不起，也没有苦过，也没有好过，也没有要一起去面对什么事情。我觉得一起面对是一件很见真心的事情，你知道吗？或者是我必须要放弃了，或者是我必须要去干嘛了，我都觉得，因为我们是个艺人，我们往往很多的事情是别人的七八倍，真的不是别人的一倍两倍，我们要面对好多人的眼光，我们要面对家人的关心，好了，对对，对不对？然后我们要告诉人家，其实我们是可以的，但别人的眼睛看起来啊，你们不行的，对对，所以哎呦，双子座不要啊，不要双子嘛，对不对？别难过嘛，别难过，他没那么不好。别难过，别难过。他只不过叫你做九次而已。只不过叫你做九次。对了，其实对，我知道他心里很给我很大的力量。我今天可以这么开心，今天可以这么豁然，其实因为你走过了，你就决定把它放下了。这是一个很不简单的事情。
所以我一直其实都很尊敬他，甚至也很怕他，因为他让我很佩服，很佩服。这是你的真心话。对，这是真心话，因为我觉得，生孩子这件事情，就是我觉得女人有的时候是一种愿望，我要生一个有我也有你的一个孩子。对，这才是我们两个真正会延续下去的事情。那当生不出来的时候，他那种心情是很奇妙的。我记得每一次失败的时候，就每一次哭，然后我觉得哭到第八次的时候就崩溃了，然后很怕别人问我说，那个要加油，要放轻松呀，都是讲这些话，所以。我觉得生活其实只有自己知道，但是就是不管生活给你什么，我觉得你始终要有一颗感恩的心，就感谢老天爷给你所有的安排，因为我觉得这些安排都是最好的，他让你在什么时候遇到他，然后遇到什么事，然后经历什么，所有的一切，我觉得每一段都是在让你感受生命，让你发现最坚强的自己啊！所以我觉得只有面对，而且像我们站在别人面前的时候都是光鲜亮丽的，我觉得我们要比别人更坚强，对不对？我们要比别人更坚强。但是今天看到你，尤其看到他陪你来，我觉得很开心，我很开心他陪你了，我也很开心他去为了你去上那个节目，你知道吗？他又走到了另外一个境界，他这个境界就是你知道，你们两个夫妻跟别人不一样，他为了你走到幕后，他再为你再走到幕前，我觉得你们两个又到了另外一个境界，白头偕老，可以把白头发换回来。对啊，有道理。你说那一顶假发好，你说叫我戴这顶不好。你们两个有了孩子以后，你知道就是一种生命更完整，一男一女，这个是老天送给你们最好的礼物，真的。今天看到你们，我们很确定那次问的话，他爱不爱你？他真的爱你。他，你知道，因为爱才会怕，男人都是这样子。啊。不是说男人嘛，我们姐说爱小孩，所以才怕他，不要哭啊什么什么，对不对？对对对对对，他怕你，怕你什么？你那么瘦小，对不对？他怕你，就是爱，不希望你生气。所以他有时候装听不见，也到有有道理。我原来这么怕你，所以随便你怎么讲，好，不干不干啊，好好好好好，晚上好看，第二天你又去上班，好好好好，是是是，没有，第二天是我家，哎，上班了，起床了，走了，是不是？哎呦，其实啊，老实讲，你学上班真的很烦，还多少人羡慕你女强人，是不是？是。今天真的很开心看到，希望你们常常的回来，下次能够让我来看看那两个小林跟小小林。啊，太棒了！太可爱了，太可爱！我这个燕婆婆啊，要请他们吃点好吃的。就吃燕窝。燕婆婆请吃燕窝。好。时间到了，下次上去上海看你那房子啊，哎，先别搬好，我还没来看过。是是是是，别再换了，别再换了。燕姐还没来呢，燕窝还没到。好，谢谢。